今天为我们要介绍的是示范是什么样的菜，方便介绍一下吗？就是我跟儿子女儿很爱的韩式炸鸡，韩式辣酱炸鸡，哎呀，很简单。那现在马上就开始来见识一下吧，来。对。来，你要准备什么呢？我当初学这一道其实不是为我老公，嗯，是为那个韩剧的男主角。来。朴太太就是我啊，朴旭俊啊，朴旭俊啊，对，你知道我为了他接了一个那个旅游的那个美食的到西班牙，你知道吗？我为了那个我就去学他在里面料理的每一道菜。哇，好认真哦！你是真的迷恋他吗？真的。好，那洋葱以外还有什么呢？洋葱切好我们放旁边，然后大蒜。大蒜是要蒜末，要蒜末哦。对，但是这个时候呢，你用压的。对，哎，你也知道哎，他是老饕来着。你为什么知道用压的？我没看过猪跑步，我也吃过猪肉。很多人不知道，就这样子慢慢切。其实大蒜你只要一压，底下就其实就很快就变蒜末。而且它氧化的速度也变快。当然在这边也推荐，就是其实有那种压蒜机，你放里面咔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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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咔切好了。但是家里有婴儿跟老人的时候是不建议用，那个太吵了。那非常的咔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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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个其实会蛮吓人的。后人刀工还不错，在家可能是蛮常做菜哈。对，我还蛮常做，我们家每天都开火啊，每天都开火，会不会很累啊？其实有时候做菜就是一种兴趣啦，就像我做面包一样。是，如果你把它当作是一个，好像为什么每天都要做这些事情来让孩子老公开心，就会心情就会不好。那你做韩式的料理，那个宗平哥喜欢吃吗？他没有很爱韩式料理，为什么？因为他觉得他的情敌出现了。不是，因为我老公很喜欢吃传统的台湾小吃，比如说，像早上有时候我会烤个吐，我自己会做吐司嘛，烤个吐司弄个果酱，他就会跟你说我想去买蛙米刷。我说为什么早上要吃蛙米刷？他说吃蛙米刷才会有体力啊。才会比较有饱足感的意思。然后有时候我早上就弄个 bagel， 他就说去买米粉汤好吗？嗯，他说因为南部他从小就是一定要吃饱了才有体力一天的工作。这个其实也没错，因为你很多在这个中南部的话，他可能一早就要去农务，他可能要吃足够的淀粉质。对，现在中平好像不太需要那么多淀粉质了哈。对，没错。好，我切好了。好。再来呢，然后这个呢，这个是鸡小腿，鸡小腿，这个是就是我们买来的时候呢，先用那个纸巾把它吸干，吸干之后，纸巾把它吸干了，对，我会先放一点酒，放一点盐，放一点胡椒，然后去抓一下，抓大概腌个15分钟之后呢，我会再加一点，这个是太白粉跟地瓜粉混合的，是，然后。抓比例大概是1:1吗？太白跟地瓜对对1:1，然后放进去稍微抓一下，为什么？因为底下这个鸡小腿我们要先炸过，炸过之后起来之后，我们再做它的酱，最后再把鸡小腿放进酱里面去烩，烩完之后再加上芝麻，哇！那我们要到明天中午才吃得到这道菜了吧？听起来好像蛮久的样子。不会，现在马上开火。是是是是，知道这是开关吗？知道啊。其实我们刚刚在讲话的时候应该要先开火了，你想到了哈。对啊，所以说有没有可能就是中平实在是等不及你做菜，就自己跑出去买米粉汤跟俄阿米索？倒是不会，因为通常我在做菜的时候他会拿吉他来唱歌。他不会从外面抱你吗？会不会这样子啊，老婆啊，谢谢你，这样会不会？会不会？他不会这样抱，但他会，他会抱，用顶的，顶什么？我说用他的头去顶他，去塞奶，去撒娇。因为我们家有小孩 okay, 那他会怎么抱呢？他就会，譬如说你在做菜，他就会走过去拿手这样。哦，他刚是这样子在像那个捷运之狼摸屁股的动作吗？他就会碰一下你，然后就跟他说干什么？他就说你怎么知道要干什么？他就说摸一下不行哦。原来中老妻的情绪啦，小情绪的。你不要看我老公那样子，其实我老公很哪样子？那他会帮忙吗？你在做菜的时候他会帮忙吗？做菜是不会，做其他的会帮忙。例如嘞，什么嘞？洗衣服、晒衣服。啊，做家事啦。啊。那你刚刚说什么？你在做菜的时候他会拿吉他干嘛？对，他会唱一些情歌啊，比如说。你太悲情了吧，建老师，这首是要离婚才唱的吧？他最近是唱歌，唱什么歌给你听？
他就很会爱唱那个陈奕迅的、啊。哦，那他会做菜给你吃吗？他唯一就是他不进厨房的。他是不喜欢的。我们家我结婚23年，他几乎不进厨房，几乎，那还是有进过啊。进就是半夜，譬如说他肚子饿了，然后我跟他说：“老公，你够胖了，不能吃了。”他就会趁我睡着的时候偷偷进厨房去煮泡面。嗯，我去买菜的时候，老板说多少钱我就给多少钱。嗯，那你会杀价吗？不会杀价，你也是不杀价，对不对？是不是老板说多少钱就给他多少钱啊？真是大气，中平好像会杀价哈。我老公你错了，我们有一次去买，我老公脸皮更薄，巨蟹座，有一次买一件衣服，譬如说380，就跟他说，老公，人家都说要杀价，我们讲350好不好？我老公就说300，我说对，你问他350好不好？然后我老公就400好吗？我说人家才380，你要跟人400，干嘛把黄中平讲那么笨？他会这样子，而且他会给你400，跟你说不要找了。嗯，钟平真的蛮有才华的，而且他很喜欢买骨灰坛哦，不是、啊、买那个古董吧？古董。他很特别的是，当初送300个来的时候，我就说你就请搬运工人送到你要的位置。他说不要，因为很重，人家很辛苦。嗯，他就请人家放在门口，然后再用3个月的时间把门口把300个移到房子里面，因为会下雨。嗯、是。然后移到房子里面的时候，大概就破了15个。然后移到房子里面呢，他又觉得啊，房子这样子放太多那个占空间，那再把它移到前面院子，他又花3个月的时间再把它移到前面，又破了15个，然后就现在已经移到地下室放了，大概破了差不多快50个了。你是不是很希望它全部破掉？不要在那边搬来搬去了。哎，你不带在什么去搞这些东西？我觉得夫妻结婚这么久了后，很多东西就是尽量眼不见为净吧。我觉得我可以捞起来。好，来。所以我们大概如果在家里炸，要炸多久啊？我觉得炸多久就是你大概。他也不知道。就是凭感觉了。对，他就是凭感觉。就是妈妈的智慧。你大概看颜色，它的颜色已经有一点点黄了，然后又不会太焦的时候。这个标准其实很难认定，有一点黄，然后又不会太焦。嗯。有时候就是妈妈的那种经验。对。这个油，我们如果是家庭主妇的话，你把它滤掉一些上面的东西，其实可以拿来做别的，但是不建议拿来炒菜。是。小五哥有在做菜哦。没有，我常常经常在看人家做菜，觉得很享受。而且我发现会做菜女生有她迷人的魅力，会做菜男生跟会做菜女生都有迷人的魅力。而且我觉得她看起来好优雅哦，而且在家也是，而且我不建议油太热，嗯，因为油太热其实会破坏，释放出一些不好的是有毒物质。那你应该不太喜欢大火快炒的东西啊？我很少大火快炒。是。对，就是边做菜还在顾料家人的健康哈。对，所以你没发现我做的料理其实比较不是那种中式快炒的，因为我很懒得，因为我很怕脏，是我懒得洗那个抽油烟机，所以尽量小火慢煮就对了，或是用烤的。嗯，那五哥你现在来过这么多厨神妈咪，哪一个让你印象比较深刻？于浩然怎么做我都会说好吃，因为我跟他在很多年前就认识他了。哦，那时候钟平哥很多年前，是25年前就认识他了。哇塞！那时候因为在忙的关系，其实本来我想追求于浩然。你刚刚加了什么东西？我加了番茄酱，然后加一点酱油。那大概是多少的量呢？番茄酱。老娘爱加多少？又是凭感觉了，真的是凭感觉。那像我们这种要想学都学不会哎。因为你没有嫁给王中平，所以你目前不需要学这个。然后加一点糖，我可以再复习一下吗？你加了番茄酱，还有酱油一点。酱油，然后一点糖，然后这是韩式辣酱，其实这个在超市都买得到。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王中平那么讨厌韩系的东西啊？他不是有没有可能说，因为你精神外遇的原因？他可能是因为我常常在看韩剧，嗯，是因为这样吗？我太爱看韩剧了，嗯，所以有时候他，譬如说他找我去，你都冷落他了，他找我去散步去干嘛的时候，我就会以看韩剧为主，不想理他。那自己去啦，你们闻到香味？这个话题跳得好牵强，有哎，嗯，好香哦，都是番茄酱的味道。对，你觉得我的鸡要再过油一下吗？你的鸡？让我们厘清一个问题好不好？今天是不是你来主场吗？他现在问我说要不要油再过一下？你觉得呢？因为我自己家里的油温我可以控制，你懂吗？现在是抱怨我们节目制作单位准备的锅不够好就对了。我觉得我再过油一下。好，也好，也好，也好。食物中毒的话对你的生育也不好。
你要等它热一点，这样够热吗？够了，已经那个了。算了，不要拦他，不要拦他。他开心就好，他开心就好。一看就是个很任性的家庭主妇，很难搞。那这个过油的意思是什么呢？就让它肉再结实一点。就是怕刚才没熟，再用一次。不是。油是希望让它的肉像个壮丁一样。OK， 懂吗？其实做菜不需要太多形容词了。再过一次，希望这只鸡像个壮丁一样。这样你才有那种，就是自己找乐趣嘛，你懂吗？那这要过多久呢？已经问，已经跟你讲过不要问。OK， 好了，因为我很想学嘛，我不知道我回去我什么都不记得啊。没关系，我可以给你放什么酱料不知道，我可以给你炸多久不知道，我可以给你食谱，然后食材随便。有啊，你自己手写的食谱啊？不是啊，自己打的。自己打的。因为有时候你知道，妈妈有时候你长一段时间没有做这个菜，你会有一点点生疏。生疏啊。对，那有时候你记下来。我自己有一本食谱书，就是我学的所有料理、所有菜，我就会把它写放在那边。对，哦，你自己用手写下来一本是吧？对。哦，浩然的食谱书。对。你要加什么 ？OK， 我觉得过两次就够了吧？够了。因为如果再过下去的话，应该就会放炮了，确定是壮丁了。哦。你看他心里其实有点紧张。为什么这个那么？OK。他算是真的是任性的妈妈，就不要理他，他开心就好。你知道妈妈做菜很不喜欢，就是别人在旁边。对，你知道真的会影响，所以你会发现很多妈妈做菜，小孩子进去吵，他们都会说出去吗？哦，一直也是为了安全考量啦，因为厨房里面又是烟又是火的。对，然后有时候妈妈做菜就是要专心。好，我转大火。好，你转大火。这时候其实你有没有那种韩国的炸鸡的感觉出来了？我就看到红红的酱跟白白的鸡肉。哎，你不要小看这个酱哦。嗯。这个酱也是要那个哦，比例也是要拿对哦。你比例不对的话，有时候辣酱过多，番茄酱过少。是。那家人有曾经吃你这一道菜啊，帮你打过分数吗？我女儿一到十分的。我女儿跟儿子是说，其实跟外面餐厅的很像。哦，而且他觉得比外面餐厅还好吃。为什么有些餐厅他的鸡肉炸到？过干是哦，太壮丁了。天哪，好香哦！天哪，真的吗？我这边怎么都没闻到。我跟你讲，这再配上啤酒，太绝配了，对不对？对。那钟平哥虽然讨厌韩国，但是他会赏脸会吃吗？他不是讨厌韩国，他不爱，没有那么爱韩国菜啊。是，但他会吃吗？你如果做了，他就会吃了。不吃就饿死了，还是得吃啊。就得自己出去买米粉汤了。韩式他就是如果韩式跟台式，他会比较爱台式啊，因为他屏东长大的嘛。是。你知道炒多久嘞？其实我们大概收稍微有点干就好了。是是是，所以现在好了。好了。因为鸡本来就是熟的了，它不是鸡本来是活的，它不是熟的。它就像糖醋一样，我们只是要最后做一个烩的动作而已。是，可是你说，可是你前面反复的过油两次，然后你放进去拉拉，你不到两分钟你就跟我们说好了，对，熟了。说，小五哥相信我。我是没有说不相信你，我是蛮怀疑的。跟你讲，很多东西其实不见得要复杂，有时候越简单的。步骤越好吃，我觉得卖相看起来还不错啦。对呀，真的好不好吃就等一下才知道。这个辣酱炸鸡啊，怎么了？可以了吗？可以了吗？对啊，你为什么不一开始用就把它拨进去呢？不是因为我的手，女孩子手力没那么大力嘛。可是你不是女孩子了。然后最后要弄一点芝麻。哦，白芝麻粒。哎呦。哇，真的很专业，很像餐厅哎，餐厅真的，在吃之前每个动作都近乎完美。对，真的希望它很好吃。天哪，太美了，希望很好吃。好了吗？是不是？你完成了吗？谢谢。我们完全凭感觉的韩式辣酱炸鸡已经好了。韩式辣酱炸鸡，熟了吗？熟了吗？熟了。不是可以看看重头面吗？熟了，好。那静雯，你不是很喜欢吃？好，我来试试看，我帮你。嗯。熟了，对不对？你的表情不要吓我哎，我胆子很小哎。
熟了啦，熟了，熟了，好不好吃？好吃，其实蛮好吃，好吃啊，而且它越嚼越香，而且鸡肉就像你说的，没有很老，哎，对，你不能太老，因为太老就不好吃了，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，对不对？好吃，而且那个洋葱其实还有一点口感，脆脆的，好吃，因为你它酱其实真的不错。因为鸡肉炸太干就会，人家就所谓就会柴，就会吃起来就会硬硬的，其实还蛮嫩的，好吃。但是如果说你完全炸不熟的话，那是会出问题的。对，所以就变成说，我的技术就很厉害，为什么？因为我处在熟了又不老又是嫩，你知道这就是经验，熟了不老。又很嫩，但又没有血水，又不红，好吃好吃。